多数的研究是认为冷水浸泡对健康是有好处的哈。反复的冷水浸泡呢，使肝脏的脂肪呢平均减少了11%，同时呢，低密度脂蛋白、极低密度脂蛋白、总胆固醇跟三酸甘油脂水平明显下降。事实上呢，洗冷水澡反而对健康是有益处的。洗冷水澡可以降低血脂肪，避免动脉硬化的恶化。运动后洗冷水澡呢，还可以减少酸痛，促进身体的修复。在今天节目开始之前，邱医师想先请问大家一个问题：你平常有没有洗冷水澡的习惯？有的，请在下方留言区里面打1；没有的，请在下方留言区里面打0。同时也欢迎各位网友在下方留言区跟我分享你对洗冷水澡的看法。夏天洗冷水澡到底对健康好不好？不是我说了算我们来看看医学文献怎么说2022年在一个医学杂志《国际环级健康杂志》叫 International Journal of Circumpolar Health 2021年它的冲击因子叫 Impact Factor 是 1.94， 它被引用的文章数有1822篇次。好，那这篇文章的题目是自愿接触冷水对健康的影响一个持续争论的议题重点有下面几个第一个，有许多研究显示 CWI 叫 Cold Water Immersion， 就是冷水浸泡对各种生理生化参数呢有显著的影响。冷水浸泡呢似乎可以减少体脂肪，改变身体的脂肪组织，减少胰岛素的阻抗，并且提高胰岛素的敏感性。这可能对于心血管疾病、肥胖和其他代谢疾病有保护作用，并且可能对健康有预防疾病的作用。冷水浸泡对健康是有好处的那但是呢，种树研究要严谨一点，所以这篇文章也提到说，大多数的研究呢都是以小组的形式进行，人数并不多，通常是单一性别不是一概适用，并且曝漏的水的温度还有水中盐分呢存在差异很多研究没有一致性，所以呢无法得出明确的结论虽然很多研究显示呢，接触冷水对健康是有好处的，如果没有进一步的结论性的研究，这个主题将继续成为争论的话题。多数的研究是认为冷水浸泡对健康是有好处的对心脏病的病人到底有没有好处在2016年我找到了一篇文章叫欧洲预防心脏病学杂志，叫 European Journal of Preventive Cardiology 它里面有一篇文章，题目是芬兰桑拿和冷水浸泡对心脏衰竭患者血流动力学变数和自主神经系统活性的急性影响。意思就是说，心脏已经衰竭的病人去热蒸汽浴完了以后再去泡冷水，这样子呢，对于他心脏病到底有什么影响？他的方法是找来37名男性12名是心脏衰竭的患者，13名呢是冠状动脉疾病的患者，健康的对照组呢是12个他们的平均年龄都是60加减9，就是从51岁到69岁进行2次连续的芬兰桑拿就是要在80度C 的空气当中曝露一段时间，接着进行头部露出式的冷水浸泡，在12度C 的冷水当中浸泡，然后观察他们血流动力的反应，在第一次桑拿曝露和冷水浸泡前、浸泡后分别进行测量观察血压的变化，并且用心率的变异来评估它的自律神经系统的变化。它的结果是什么呢？测试过程当中呢，所有的受试者都有良好的耐受性就不管是桑拿跟冷水浸泡，这些受试者都没有问题。心脏衰竭跟正常对照的这一群呢，心输出量跟心率在桑拿跟冷水浸泡后显著增加。也就是说，在桑拿的热蒸汽以后，再加上冷水的浸泡以后，它的心脏输出量呢，跟它的心脏跳动的速率呢是有加快的可是冠状动脉这一组呢，心输出量跟心跳的速率并没有增加。所有的组别收缩压在桑拿期间显著下降，因为桑拿是血管扩张嘛，所以血压下降嘛6分钟以后降到最低点。冷水浸泡之后呢，所有组别的收缩压就上升了，因为冷水刺激嘛，收缩压就增加。心脏衰竭的这一组呢，在桑拿跟冷水期间呢，它的自律神经没有明显的变化，可是冠状动脉疾病这一组呢，在桑拿后呢，它的交感神经活性呢，相对于副交感是有显著的增加。这个原因呢，可能是因为桑拿让体温升高还有随之而来的心血管的反应，所以冠状动脉这一组呢，交感神经活性是有增强。结论是，芬兰桑拿跟冷水浸泡呢，对心脏衰竭的患者呢，它的影响跟正常人是差不多的，并没有引起过度的肾上腺的活动，或导致复杂的心律失常。刚刚呢是谈到心脏衰竭的病人，接下来我们要看冷水对于动脉硬化的患者呢有什么影响维也纳临床医学期刊在2023年发表了一篇医学文献，它的题目是反复的冷水浸泡对于志愿者动脉粥状硬化、发炎、脂肪堆积跟血脂
参数的影响啊。这个研究呢，就是要调查反复的冷水浸泡呢，对于动脉硬化的人，还有他体内血脂肪，还有肝脏脂肪的变化。做法是，总共有35名健康的志愿者呢，接受为期5个月的这个实验啊。在5个月期间，冷水浸泡的这一组呢，在标准化下进行。怎么做？每周浸泡3次，每次浸泡7到10分钟。好，5个月以后发现说，反复的冷水浸泡呢，使肝脏的脂肪呢平均减少了11%。同时呢，低密度脂蛋白、极低密度脂蛋白、总胆固醇跟三酸甘油脂水平明显下降。他们认为说，重复的冷水浸泡呢，可能对脂质、非脂质和脂质相关指标以及动脉粥样硬化形成和肝脏脂肪的储存产生有益的影响哦。也就是说呢，洗冷水澡可以降低血脂肪、总胆固醇、三酸甘油脂、低密度脂蛋白，也就是坏胆固醇，减少肝脏的脂肪，并且可以改善动脉粥样硬化，预防了心血管的疾病发生哦。另外一个有趣的话题呢，运动后可不可以泡冷水澡？这个可能也是大家关心的话题哦。健康的人洗冷水澡不但无害而且有益健康。刚刚提过了哦，这种医学研究很多，甚至有医学研究证明说，运动后呢浸泡冷水对于运动后身体机能的恢复也是有帮助的。好，这也不是我乱讲的哦。这个梅约诊所有一篇医学文章呢，题目是运动后进行冷水浴有益处吗？他的结论他说，研究显示，冷水可以透过减少发炎跟酸痛，对运动后的恢复呢产生积极的影响。它可能还有助于增强弹性，恢复神经系统的平衡，并且改善认知功能跟情绪对冷水浸泡的研究发现，冷水浸泡有助于减少体力挑战活动后发生的肌肉损伤就是比如说像奥运选手前一天激烈的运动比赛赛事之后，赶快去泡冷水，可以让损伤减少、发炎减少，进而减轻酸痛，有助于隔天恢复身体的机能。正常人甚至心脏衰竭的人洗冷水澡是安全的。患有动脉硬化、高血脂疾病的人每周3次，每次7到10分钟的冷水浸泡，5个月以后可以降低肝脏脂肪、血脂肪，并且可以改善动脉硬化，预防心血管的疾病所以洗冷水澡对健康是有好处的。希望今天分享的内容对你有所帮助，欢迎大家订阅邱医师频道，按赞分享，打开小铃铛，获取最新的讯息。同时欢迎大家在下方多多留言探讨洗冷水澡跟健康的关系我们下回再见喽，拜拜。甚至我告诉大家，甚至邱医师告诉你，甚至有医学研究呢，有医学研究证明说，运动后呢浸泡冷水。我们的频道已经开放加入会员，欢迎大家来加入频道的会员。加入的会员呢，邱医师会优先回答你留言上面所提的问题，而且你留的问题呢，也非常有可能优先成为邱医师下一个节目的主题内容。我会拍影片来回答你所关注的问题。各位朋友，如果你喜欢我们今天所讲的，请在下面按个赞。如果你对我们的内容感到兴趣，想要获得最新的讯息，请按订阅。下回见。